1月23日晚，莫文蔚通过微博挑战林俊杰进阶绕口令，并称竟然可以用广东话绕口令。视频中，莫文蔚用一口流利的广东话挑战林俊杰绕口令，在努力挑战第二次后终于成功，但由于工作人员的疏忽记错了时间，惹得莫文蔚发飙。后面经过几次的再次挑战，终于以7秒38成功。整段视频莫文蔚紧张的样子十分可爱。林俊杰不支持进击的林距离，进阶了林俊杰，还是林俊杰进阶了进击的林距离。7秒38，好了。此视频曝光后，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称：“幕后也来了，绕口令谁都逃不过，哈哈，幕后太可爱了，有绕口令的一天才是完整的一天呀。”